桃园市1999热线24小时提供市政咨询、陈情、申诉等。市议员洪婉如在议事堂抱怨，先前深夜打1999反映大楼帆布摇摇欲坠，没想到一打不得了，至少有7、8个单位回电，直言1999转报处理根本是在乱枪打鸟。哦，我接到一群的这个我们同事的电话，当然哦，我觉得我很不好意思。那时候已经快12点了，所以我不知道这1999接了电话以后是乱枪打鸟吗？他们并不知道我是议员，然后他们对于工作根本不了解，对于工作根本不了解，然后反正就是有关系的通通叫起来，我实在不知道1999的功能何在。真的是乱枪打鸟，啊！我跟你讲，他们对业务的不清楚。那个主委应该要找谁？议员指出，1999的专人根本不了解各局处的业务执掌内容，导致通报回报的乱七八糟。他认为1999最适合的工作反而是转接。不止如此，也有不少议员反映1999回复太官腔，实际效果不大。因为1999我们有初步的，还是有初步的教育训练。那他们因为您刚说的帆布的情形是一个比较紧急的状态，所以他们是我跟你讲，紧急的状态，他也不应该把这么7、8个家庭，不是这个跟他业务没有关系的家庭，全部通通都叫醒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如果哦，那个在这个晚上快12点了，议员打电话到你们家，你们会不会担心啊？你们会不会觉得说，哎呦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跟你讲，1999啊，就做什么最好，你知道吗？做转接。资科局回复会再加强人员的训练，并且深入检讨，也会依据净化量需求来调配人力，提供市民更好的咨询服务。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。